我俩终于顺利脱险，哎呀，先把车先开出去。这个小河的水也有点涨起来了，先开到安全地域，然后我们再研究一下，看是怎么个行程。 娃子，刚才啥响的？是不是卫生间门响着呢？刚才你把卫生间门没关哦。应该吧。这些路上都没有问题，都是沙石路。啊？这边有个小湖，是人造的。那是鱼池，什么小湖？ 好了，这儿有一个垃圾桶，清理一下车上的垃圾。停在这儿，我俩合计一下，看下一步去哪里。折腾了两三个小时，这会儿也有点饿了，吃一点。刚才我们商量了一下，准备去宁夏自治区的隆德县，那有一个房车营地，我去年去过。 带着大厨过去玩一下。我俩要出省的话，只能去宁夏。临盘上打的是甘肃、宁夏，还有江苏。江苏是必须打的。好了，出发了。目的地距这里是91公里，预计2个小时到达。 前方路口向右前方行驶。Go！再往前走一点，就进入宁夏境内了。走慢一点，等一下大厨，大厨刚才回家，接孩子去了。前方300米，甘宁界。现在就进入宁夏自治区的地界了。 现在爬的这座山叫做六盘山，前边应该就到六盘山的主峰了吧？啊，从这儿能看见，山上云雾缭绕的啊。红军25000里长征的时候呢，就经过过六盘山。毛主席还曾经在这儿写了一首诗，我只记得其中的两句。 就是六盘山上高分红旗漫卷西分，今日长缨在手，何时扶助苍龙？只记得这两句。现在我们中国的路已经修得非常好了，过六盘山的话，已经再不需要翻山了，走隧道就行。不管是国道还是高速，现在都是走隧道了。 这个隧道多长啊？高速的那个隧道经常走啊，那个隧道是好像是10公里吧。现在出隧道了，我们只是穿过了狭义上的六盘山。 从广义上来说呢，六盘山这个山脉是还是比较长的，就包括平凉的崆峒山，也是属于六盘山脉里边的。那宁夏自治区是1956年建区的，然后在1956年之前呢，像宁夏南部的这个泾原县、隆德县，都是属于平凉市的啊，都是属于平凉市辖内的。 1956年建区的时候，把这两个地方，就划拨给宁夏了。平凉、泾原还有隆德这三个地方，海拔不是很高，也就是个1000多米啊，纬度也不是很高。为啥这么凉快呢？
就是因为离六盘山比较近嘛，所以说这三个地方夏天都是比较凉快的啊。今天大叔也领着孩子，所以呢就带他们去吃一个老巷子的美食。我去年和女儿过来在这儿吃过一次，好像是叫个什么烩菜来着啊，在这个老巷子的景区里面，那个饭馆叫怎么叫什么一号院啊，待会儿凭我这个记忆啊进去再找一下，带他们吃一下这个美食。我觉得这个烩菜呢是我这辈子吃过最好吃的一个烩菜。这老巷子的停车场也很大呀，非常适合住车，不行的话今天晚上我们住在这儿也可以。来，电视关了。你这家伙也太会享受了吧，前后窗户都打开啊，躺着看电视又看外面的风景，是不是？还盖个被子，吃着零食。走，卫生间灯关了没有？这娃，这景区里面怎么感觉没有人气呢？就是，像荒废了一样。营业着没有啊？不会今天扑个空吧？好了吧。固原文化大院，这里边有很多的民宿、农家乐啥的。洪崖村，从这里边进去。来，往这边走，这有个狗呢。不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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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，看见有人了。啊？你来过吗？爸爸带你来过吗？老房子，热炕头，啊，这就是在人家房子后边烧炕的。这个炕呢，还露出来一点啊，这边也是热的，可以坐在这儿，坐在这个炕头上可以看风景。哎，走，把炕都烧到街上来了。再找找，再找找，那个叫个一号院。这不吧，一号院欢迎你吗？哎，再往里边走的吗？从这儿吧，一个哦，这样过去，在这儿呢，在这儿呢。对对对对对对。哎，对了，对对对，在这儿，从这儿进去的。哎，一号院，嘿嘿嘿嘿嘿，还是关门的。爸爸，这门关的不跟没关一样吗？还是关门的。转来转去还是这一家，这儿也有烩菜的，进去看一下。有人吗？有人吗？来，老板，喊了几嗓子，终于把老板喊来了。老板给我们架炉子的，这地方大夏天架炉子。但是这会儿也很受用呀、啊。对，只能说咱们这边太凉快了。嗯，这边的农家乐还是很有特色啊，大门上有门神，中间有竹子，上面是有顶棚的，每个包间门口都有这样的剪纸画，环境还是很不错的。朵儿，你看这是个什么？这是个灯笼花，像不像灯笼？不像。还不像？像这么像灯笼的，你看。暖锅上来了，这个肉片，这是啥肉啊？大肉。啊，大肉。我先替大家尝一口。嗯，这个龙德这个方言感觉和庄浪和静宁基本上都一样吧？是吧？嗯。哎呦，溢出来了，溢出来了，来，啊，你吃不吃？吃，我稍微给回一下。
一下网友评论。咋的，你喜欢？来。哎呀，我已经饿了不行了。这两个孩子也饿了不行了。先吃肉，把上面肉吃掉，下面菜就露出来了。要大乱果吗？要个小乱果？要个大乱果吗？小乱果。今天这两个小孩吃美了，好吃不好吃？嗯，好吃不好吃？还可以，嘿嘿，你这个表达太含蓄了吧？啊，一问啥好不好，还可以。小雨说好不好吃？好，好，好就多吃点。今天虽然没有吃到我心心念念的大烩菜，但是这个暖锅也非常的不错，这几十公里路没有白跑啊。别。这个暖锅做的是非常地道啊，我再吃点菜。